新闻头起先来关心到新北市三重埔的建案施工造成隔壁的徛家起气，在经过确认安全了后，有开放特地的民众登去。里长嘛无用在调查损坏状况，工程人员是赶紧在修复水电架架数的管线。市长侯友宜是讲后续会阁要求建商都要来负责任。里长透早开始无用调查厝歹去的状况，手头的表格写甲密。新北三重埔6间街损害到隔壁厝的事件，灾害应变中心宣布彻白暗时9点开放预防性撤离居民会当登厝。9栋是师傅全部回来了，他们会负责把我们这个有受损的部分把它修缮完毕。真的很不方便哦，那2天啊又冷啊，一个薄薄的那个毯子啊，我坐也不是，站也不是，什么都不是。要换洗的衣服，我穿了3天，真的穿了2、3天都没有得换。为了确保住户的安全，工务局针对道路甲192、182建筑物进行车去，也阁有桶地类带入检测。结果虽然无安全疑虑，不过为了谨慎，会为这2栋建筑物做基础地质的强化措施，一定需要7天至10个工作日。找到透早，现场工程人员当无用进行水电甲树架的卫生管线的复原，要赶紧让居民会当正常生活。包含就是污水的，或者是一些瓦斯管线一些损坏，所以今天在针对这些违线管线在进行修复。那未来在整个重建的过程当中，我们会跟业者要求他们一定要把他们承诺的事项把它做好。最近起厝常常传出有损害隔壁厝的事件，新北市政府去年捌修法强化动土安全维护措施的勘验，三重埔的建案这个事件也是发生。专家建议会当为营造业法强化技术甲工程实则，才会相关规范。新北市政府去年修订《新北市政府办理建筑工程施工防救灾计划说明会作业原则，并且增订挡土安全维护措施勘验。本建案建造在修法前取得，尚无法溯及既往。对强化营造业法，工务局的解说。市政府嘛真赞同，不过营造业法也甲牵涉到的技术法，这拢属有中央的法规，相关的权限是伫中央。公视新闻采访报道。